早上好呀，今天是第4天，然后今天我的行程计划是从这边的杜格拉，然后前往罗布切，然后这一段路的话是非常陡的，我现在的海拔是4600多，然后罗布切的话是4900多，越来越高，然后整一段都是非常陡峭的那种爬升，要爬升比较久，然后因为正常的路线是从我的前一站，也就是丁波切到罗布切，但是我为了今天稍微轻松一点，节省一点体力，所以我昨天就已经到达了丁波切和罗布切的中间站，也就是杜克拉。然后希望今天能够不要太累。然后目前关于高反的问题的话，我感觉还好，除了早上起床的时候有一点大喘气，然后现在手吧有一点发麻之外，其他的都还可以。之前我爬稻城亚丁的时候，海拔也差不多在4600左右，当时的话高反是一定非常严重的，可能现在比起之前2年前爬稻城亚丁的时候，肌肉含量没有那么高了吧。怎么说呢，总之希望今天顺利。然后我去吃个饭就要出发了，拜拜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上路了啊，然后这个风景真的是超级不错，巍峨的雪山。然后我刚才一路从那边那几个小房子这里走过来，都是土路，然后没有什么很明显的路的痕迹。然后我刚才差点走错了2次，都是当地人隔着很远喊我，告诉我怎么走，还好有他们。然后再加上我的离线地图，其实没有。我给你看一下我的路线哈，看见那个小镇了吗？可能看不太见，反正我是一路这样子走过来的，只是绕了一个大圈。然而正确的路是从那边直接这样子过来就是了。哎呀，费劲巴拉的，结果才在正确的路上走了一会儿，真的会谢。好了，不多说了，现在开始走正确的路了，希望不要再走错路吧，应该不会再走错路了。那么我们一会儿见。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就是纪念碑，但是我在这个大石头上看到一些之前在这里去世的人，为他默哀。到罗布切了，我们终于到罗布切了哈！罗布切就是我们最后的一个站点了。明天的任务就是往返珠峰大本营，然后继续在罗布切住一晚，所以这个地方是我们住的最后一站。看一下风景，还可以哈，风景就是天气热了之后雪化了一点。然后接下来我就要去找住宿，我得想想看文杰跟程鹏他们2个人会选择什么样的住宿，因为我很希望今天晚上能碰到他们，找找看吧。刚刚本来已经在那个罗布切住下了，但是现在才10点钟不到，然后我想着如果明天一天往返珠峰大本营的话会非常的累，所以我本来已经住下之后又跟老板说现在要去往高乐雪，老板也同意了，然后我又买了一瓶水以表歉意。也不知道高乐雪怎么样，应该也不会太难受，但是住在5000多海拔，我心里面也不知道有没有把握，走着看吧。马上要到高乐雪了，差不多2个小时
左右的样子。这个山峰离我离我越来越近了，我甚至能看得见这个山峰上面的雪，它的那个类似于冰川一样蓝蓝的东西，越来越近，越来越近，很快了，很快了，加油，加油，一定要走到，很快就到了，吃点好，奖励一下自己吧。哎呀，我要崩溃了，还没到，风景是挺漂亮的啊，看直升飞机，跟我已经平行了，甚至在我下面了我，哎，在哪儿我都没看见，哎，不管了，反正现在就是这个路好坡好烂，然后我的身体应该是这个偏好的，我不什么，但是看起来我可能是要爬一段路，我真的是，我真希望快点到啊，我受不了了，哎呀，快点到，然后我要猛猛的喝水，吃饭无所谓，但是我要喝水，哎，快点到吧，受不了了，我不想再爬这种破路、烂路了。这他妈这叫路吗？操了啊！不能说脏话。哎，反正一个一个慢慢爬吧。真的好烦这种路呢。一会儿见。终于到高乐雪了，然后我猜那一个是珠穆朗玛峰被云遮住的地方。然后我在这边要住一晚上，但是我不知道我能不能适应。能不能适应这里的高海拔？因为这里的海拔应该是有个5000几吧。我刚才看有一个人被抬着担架下去，所以我真的很担心。不管怎么说，今天晚上先多吃点药吧。我靠，这真的是最后一个站，明天轻轻松松的去到然后就可以返回来了，明天就会不会那么累吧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到了高乐雪的一个住宿酒店，也不能说酒店了，住宿餐厅。然后这上面到处都是人挂的那些国旗呀，然后商队的那些旗什么的。然后在这个地方还有贴各种各样世界各地国家的钱，然后我在这里看到了1块钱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得到。然后看上面能看清吗？它这里有一个里昂英语，应该是很早之前的旗子了。然后我看到了一个应该是最近的一个旗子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我也不知道是谁带过来的，这么搞笑。这里有一个不知道是谁，这么近那么美，周末到河北也是可以啊。还有一个是来自东北的深睡这样我心向往，可以，但是我没有看到中国的国旗，我也没带，主要是，然后我也没带什么旗子啥的，早知道带一个过来了。如果说下一次有人来的话，可以带一个然后我点了一杯什么茶，薄荷茶，然后整个人的状态超级差，感觉快死了，可能得缓一会儿差不多就好了。这个海拔我应该是也可以适应的，所以在这里待一晚，明天去珠峰大本营，然后我从往上走的路就已经结束了，明天就可以开始下撤了。先这样，拜拜。现在是尼泊尔时间3点半，然后应该是北京时间的，我看看现在北京时间是5点40，星期六。然后在看视频的朋友们应该在国内吃
吃的很好，也喝的很好吧，肯定是在开开心心的玩呢。哎，真不想让你们看见我现在这个头发这个鸟样子，像死了，这个头发像死了很久的感觉。然后也是没有 WiFi， 然后我现在就一直在看我这个相册里库存里的那些视频、照片什么的。哎，都是很美好的回忆呢。然后吧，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是很想念我的朋友们，因为这个地方没有中国人，我就感觉有点孤单吧，就跟别人聊不到一块儿去。真希望他们也在，不知道他们在哪里了。然后特别冷，走路的时候还没什么感觉，但是一旦就是静置下来不动了以后啊，我现在穿了一条羽绒服，穿了一条抓绒，还盖着一条很厚的被子，但还是特别冷啊，手还是冷的。而且这边热水也要钱，什么全部都要钱，好烦。好想快点到明天，然后直接下撤到南池，然后我就可以好好的洗个澡，然后 WiFi 也是免费，然后好好的吃一顿很爽的饭，然后早点回加德满都。想喝奶茶，不知道加德满都有没有奶茶店啊？是那种国内的奶茶店，我想喝杨枝甘露，想了很久。只是希望快点到有网，然后能免费充电的地方，这样是最好的。我想快点联系上大家，看看抖音上有没有什么回复啊，有没有涨了几个粉丝啊什么的。哦，对，就是你们给我的评论什么的，我都会仔细的看，然后有能回复的我都会好好的回复。对，然后也很想你们，很想我的粉丝，虽然粉丝不多吧，但是很想你们。是的，就先这样吧。哎呀，我虽然现在不知道说啥，但是我不想停止录制这个视频，因为停了之后我又不知道该干什么了。如果这个视频播出去之后，你们看到的时候，我就假装是你们在陪着我吧，好兄弟在心中。OK 啊，然后我现在又重新回到这个吃饭的地方了，点了一个奶茶 milk tea， 然后不是我不饿啊，其实我还是挺饿的，但是我想省一点钱，然后也想减一下肥啥的，晚上就吃的少一点，然后明天早上吃拉面，还是挺期待的，因为后面我们回到加德满都之后，在超市里面看了一下这个拉面的价格，在上面卖20，在平常的超市只要卖1块钱，气死我了。对，拉面的话，你就不用再另点那种喝的东西，就可以让你的身上暖起来。然后希望明天，下撤的时候能直接到有 WiFi 的地方，这样我就可以联系得上我的朋友们。因为我现在在这个地方，他们基本上每一个人都是成群结队的，我就好想念程鹏跟文杰2个人啊。要是他们在就好了，我们还可以聊天。而我今天晚上只能喝一杯奶茶，然后自己一个人孤零零的坐在这里，没有人讲话，估计也没有人会中文，只能这样子咯。行，看看明天的情况吧，因为我今天的话就是可能上下台阶，在民宿里面上下台阶走2步都会觉得很不舒服，就是心跳特别快，然后大喘气这样子。明天的话爬升只有100-200米，所以应该会稍微好一点。我比较庆幸的一点是在于，还好我今天已经来了高乐雪了，不然明天的话我会爬得非常辛苦。虽然遇不见他们了吧，但是可能还是对自己身体稍微负担小一点这样子。行，那我挂了，拜拜。